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讲一个大公无私的成语故事。春秋时期，晋国有一个品行高尚的大夫，名叫启黄羊。一天，晋平公召见启黄羊问，现在南阳县缺个县令，你看派谁去比较合适呢？启黄羊说，叫谢胡去吧。晋平公道，谢胡不是你的仇人吗？你们见了面彼此连招呼都不打，你怎么会推荐他到这样重要的地方当县令呢？启黄羊笑了笑说，您并没有问我的仇人是谁，而是问我什么样的人能胜任南阳县令，因此我就把我认为最合适的谢胡推荐给您。于是晋平公就派谢胡到南阳县，结果谢胡充分发挥他的才干，受到了当地百姓的称赞和欢迎。后来晋平公又问启黄羊，现在朝廷缺个法官，你觉得谁可以胜任呢？启黄羊很诚恳地说，启武去做法官再合适不过了。晋平公十分惊讶地说，启武是你的儿子啊，你推荐自己的儿子，难道不怕别人说闲话吗？启黄羊说，您是问我谁可以当法官，并没有问我启武是不是我的儿子啊。晋平公于是就派启武当了法官。启武办事十分公正，处理案件果断公平，受到了百姓的爱戴。启黄羊的行为受到了许多人的称赞，连孔子都称赞说，启黄羊这样做很对，他推荐人，对外不排斥仇人，对内不回避儿子，像启黄羊这样的人可真是大公无私呀。看了故事之后，不由得对启黄羊心生敬佩。自古有云，举贤不避亲，所以启黄羊能够大大方方地举荐自己的亲生儿子去做法官，不足为奇。最难能可贵的是他可以放下自己的个人恩怨，去举荐自己的仇人谢胡去做县令，而最后两人都不负所望，成功地担任了他们的职务。所以我们也应该向启黄羊学习，做一个大公无私的人。我们要从小就养成这样的习惯，做事情保持着一个公平公正的态度，多为他人和集体着想，不为自己谋私利，这样也会被他人所喜爱和敬佩。同样，这也是我们个人品格和道德的升华。那么，让我们现在就开始行动吧。